来昭化旅行，写一条朋友圈当然不够。来昭化西市穿一次汉服，你可以写加盟春秋的不移景逸，灯光变幻，烽火英雄，柔情佳人，举摆之夜，叫我一夜入三国。来剑刀霸军成员，见见刘备，你可以写蜀汉卫立之先，加盟关前的金戈铁马，写巴蜀大地上千年的人文荟萃，源远流长，写昭烈帝光复汉室的雄图大略。来临清门，等一场汉城墙遗址的日落，你可以写昭化古城的雅韵，蜀汉兴加盟起的更迭，写这方蜀北的江南和巴蜀第一县之美誉。来举摆渡，感受远古吹来的风，你可以写嘉陵江水悠悠而过的亘古风情，写蜀道明珠北门之锁，写苍苍古城层层山岭。来太守街吃火锅鱼，昭化肥肠，太守麻花，你可以写市井长巷烟火滚烫，人生如寄，莫辜负美食和好天气。最后记得来城墙下听听摇滚乐，你可以写没人不知道崔健、许巍、郑钧，即使他们不再年轻，不要麻木老去，请你纵情燃烧。昭化很难写，因为它白天是昭化，晚上是加盟，一半是历史，一半是故事，大美蜀道，诗意昭化。我们读过清梦不知深万里，读过清愁忽浅化人来，也听过没有什么能够阻挡我对自由的向往。是昭化，是加盟。